人说搬走三星堆人搬哪去啊？哎，2001年，考古人员在四川省成都市市区就发现了一个金沙遗址，这咱们也都知道，是吧？它呈现出来的文化特质跟三星堆很相似。当时就有专家认为啊，有可能啊，这个金沙文明是三星堆文明的延续。你看，金沙遗址出土的这个太阳神鸟金翅啊，还有这个三星堆的这个青铜太阳轮啊，铜鸟和这个神树，你看它们都是以太阳和鸟为主题。另外，这两个地方出土的器物啊，在样式啊、艺术风格上啊，也非常相似。就连金沙出土这个青铜立人的首饰，跟三星堆的青铜大立人，啊，也都一样。不光这些，啊，金沙遗址发现的祭祀区、宫殿区、生活区，和墓葬区，跟三星堆这个城邑的规模、规划、功能分区，都非常类似，很像。而在这个年代上呢，金沙兴盛期和这个三星堆文明的衰落期的时间正好能相接上啊，所以根据这个，考古人员就大胆地猜测，极有可能古蜀文明的中心是从三星堆转移到了金沙。在最新的这次三星堆的发掘当中，考古人员也发现了更多的证据。通过用这个碳14年代检测法，他们就发现三星堆和成都的金沙确实是紧密连接的。那么古蜀国为什么从三星堆迁往金沙呢？这中间发生了什么呢？他们是怎么要迁到金沙的啊？这个仍旧是迷雾重重啊。希望这一次的考古发掘能够发现更多的文物，给我们解答一下这些个谜团啊。其实啊，自从1934年三星堆第一次考古发掘以来，前前后后大概开展了30多次的发掘，但是发掘的面积呢还不到2万平方米呀、啊、而三星堆的总分布面积多大？12平方公里，你算算，也就是说目前咱们的发掘面积仅仅占总面积的1/1000，这才9牛1毛啊。所以说啊，三星堆肯定还有更多的宝藏等待我们去发现。今天我说了这么多关于三星堆的事儿，有的人说了，刚才你说了老半天全是各种谜团、各种猜测，又迷雾重重，又这又那的，你这根本也没揭秘三星堆的真相到底咋回事啊。其实我说这些事儿啊，除了给大伙儿啊科普一下三星堆的这个历史，这些事儿以外，也是希望更多的人能通过这期节目啊，吸引大伙儿对这个考古这件事情产生兴趣啊，尤其是这个青少年这些小小伙伴，是吧？经常有人跟我说为啥咱们国家这个大动干戈花这么大的这个血本啊去考古去呢，有什么意义啊？是为了这个挖掘出来这些文物本身这个财富价值吗？肯定不是啊。其实考古是为了还原我们的文化，只有了解了咱们自己的历史，才能更加清楚地了解咱们自己。你看，几千年前的一个国家，经历了岁月长河的慢慢的消失，早就已经面目全非了，留给我们这些谜团。考古工作者根据这个残缺不全的一个一个的器物，抽丝剥茧，小心的探查，就像破案似的，还原几千年前的社会原貌，让我们了解我们的祖先当时的这个文化，这不正是咱们考古的意义所在吗？